像这些全碳或者是半碳的线呢，如果是全碳的话，用打火机一烧，烧了之后它会变黑，变黑的东西你用手这么一搓呀，就全部变成粉了，那样的就是全碳线。现在呢更流行这样的半碳线，它是尼龙线和碳线的结合，但这种线就不能烧了，它烧了之后还是会有胶状的东西，你这样搓的话，它不会有粉。但是碳线它还是比尼龙线在打路压的方面呢有它更好的优势。第一个，它延展性很低，不会损失很多信号。第二呢，它这个线比较硬挺啊，因为它含了碳嘛，含了碳以后呢，它比重就重，它沉水性就要好一点。但是这个沉水这个东西啊，我觉得是个伪需求啊，特别是在很多时候沉水性它都不是一个很强的钓鱼的需求，只是很多商家为了表现它的线啊这个比重大，这沉水快啊，非要说它沉水性怎么好。其实沉水性好不好跟你钓不钓到鱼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当然我们现在在伐钓的时候啊，用了子线也非常喜欢用这样的半碳线，因为伐钓的主线一般都是用的这样的那个 PE 线，它没有延展性，然后通过这样的没有延展性的碳线啊，它隐蔽性又比 PE 线好一点。所以说呢，它在伐钓里面一些很小的细微的口就会表现得更加的好。